没事吧？没事儿，你干嘛呀？跑得满头大汗的，我就摔了一跤，没事儿。你跟我说，你去哪儿了？我没去哪儿，我就是刚才过马路的时候，有个人走得挺着急的，他撞了我一下。我没事儿啊，孩子也没事儿啊。这段时间我们不乱跑，好不好？好，我知道了。我哪儿都不去。我再跟医生说一下，我们做个全身检查。做什么全身检查呀？医生刚才跟我说我都能回家了。我们回家啊。哎，我那扣子去哪儿了？什么时候掉的？我再给你买一件新的。就为这扣子买件新的。哎，回家吧。文宇，你一会儿帮我把包拿着。我上头50米停车。前面靠背。宋老板，迟到了，有点耽搁了。我退路呢？你给我想好了。笔洗呢？车上呢。你打开看。你退了。喝坏了吧？钱、护照。那样这样，咱还按老规矩来。这货呀，该给你出还给你出。啊，我给我做的这么周到，我还有不成给人教练呢。再点点。加勒比还不错。
那是天堂。哎，小叔，哎，我跟大家说一下啊，是这头发剪得好，正好林兰回来了，我也跟大家分享一个好消息。根据大家整理的资料，现在可以证明这份录音是伪造的，而且秦修文就是当年的穆先生。现在公安对秦修文正式展开抓捕，真相呼之欲出啊！大家加油干，好吧？啊！我们不会放过一个坏人，更不会冤枉一个好人。加油！哎，老周，公安扑空了，李队他们赶到现场的时候，秦修文已经跑了。你们现在马上去现场，协助公安调查。好，我明白了，马上去。秦修文失踪了，土队让我们协助勘查。秦修文从他们的小区出来，进了这个小巷，外面的摄像头我也看了。为什么？你不是说要尊重真相吗？我在想，我爸当年知不知道秦小文还有这么多天？还有他跟我爸的死到底有什么关系？他们家是别墅区，人车分离，这车应该不多啊。车辆我已经排查完了，一共有200多辆车进出，车牌号我已经整理好，转交给公安了，正在排查。他早有准备，把东西都拿完了。你也走。哎，大拿，你帮我把日期往前倒一下。好，对，就是这天我去了秦修文家。哎，大拿，停一下，这辆车怎么这么眼熟呀？宋白宇的车。宋律师，涂大队，是什么案子？还劳烦你亲自跑一趟。我手里的确是有个案子，还找你了解一下情况。请说，知无不言。秦修文，认识吗？认识。你跟他最后一次见面是什么时候？最后一次见面，几天前在他们家。几天前？具体几天前，还真忘了。你去他家，什么事儿？谈合作，他名下有一家文化公司，想请我们律所做法务外包。有合同吗？有，稍等。这个是一份法务授权委任书，因为主体的合同内容呢还没有确定，最后合作关系还没有形成。还有其他材料吗？有，我去给你拿一下。等等，放哪儿了？柜子的第4面门。是。这个合同我们需要回去备个案，然后我也还给你啊。宋律师，我需要你这段时间的行程记录。没问题。还有，宋律师，这段时间就不要离开韩江了。也许用不了几天，我们还会再见面的。
经过步态识别、耳廓同一性，还有冯杰提供的证词，我们基本上可以锁定秦修文就是14年前国宝失窃案的重要嫌疑人。但是这小子太狡猾，公安抓捕之前已经跑了。经过鉴定，在他家保险柜上提取的那些残留物为纺织品丝线。这些纺织品丝线跟市面上文物收藏锦盒的那些材质有较高的相似度，所以呢，我们可以推断，秦修文很有可能带着这些非法获取的文物已经潜逃了。为了不使咱们的文物流失海外，必须找出突破口，揪出秦修文。都听见了吧？干活去吧！去干活，别愣着了，找出秦修文。怎么起这么早啊？你起来了，我睡不着，稍等一下，马上就好。怎么了？我们到底什么时候能走啊？再等等。再等等。我们到底在等什么呀？现在钱还不够。这些钱已经够我们在国外过得很好了呀。别那么贪心嘛。我觉得只要我们一家能在一起，就是最好的日子。好，听你的。来，早饭吃好，一天好运。二大娘。今晨5时许，在我市郊区东韩海运码头附近发现一具男尸，死者马振强，无业，死因不明。由经过此地的热心市民发现并报警，目前警方已经就此展开。今天赵总找我，我得先回了公司。我怕来不及，我先走，你慢慢吃，吃完再走。吃好以后也别收拾，晚上回来我收拾好吗？我爱你。你就是敲诈，宋律师，这种事情怎么会摆在我面前？毕竟公司的确对周围村子造成了破坏。宋律师，我1分钱也不给。而且，赵总，有2位公安的同事找您。我们是汉江市公安局的，赵东少，我们现在怀疑你跟一起杀人案有关，请你跟我们回去协助调查。警察同志，我不知道你们为什么会突然来找我，这件事情我要跟我的律师商量一下。宋律师，这件事情我应该怎么办啊？我听到了，李队，
先配合警方调查，后面事情我来处理。走吧。没事，问题会解决的，放心。几天前，我市又发生了一起杀人案，公安在现场找到了带指纹的凶器，根据指纹锁定了东韩集团智捷环能有限公司法人代表赵东成，但赵东成坚称自己没有杀人，也提供了不在场的证明。根据调查，赵东成也确实跟死者没有交集，应该是跟股平安有关吧。继续。我们在现场发现的这个锦盒和在彭娟家发现的那只锦盒从形状和大小上基本吻合，而且跟秦修文家的保险柜里的织物具备统一性。那不仅跟股平安有关系，还跟他背后的古董走私集团也有关系，这重大发现呀！重大发现，好玩着呢。好好看看，看看有什么新发现，给公安辅助。江姐，给他们介绍一下死者情况。死者是一名外号叫大马的货车司机，涉事车辆就注册在大马的名下。死者的死亡时间是在案发当天的凌晨3到5点。我们在死者的腹部发现了致命伤，可以确定为他杀。公安在发现尸体的时候，尸体已经被野狗吃了一部分。刘浩，有什么想法？继续。公安在现场还发现了5个烟头，与死者的 DNA 是一致的。死者的面部有淤青，有皮下出血，死因是因为肝脏破裂而导致的失血过多。现场发现的3棱刀与死者的伤口也一致。另外，死者身上有多处的撕裂伤，现在已经确定是犬类动物所导致的。我看到现场就有这些肉屑，是野狗咬完之后留下来的人体组织吗？不是，是猪肉。猪肉？公安在现场发现肉屑的脂肪颜色和肌肉组织与人类不一样，进一步的检测之后，可以确定肉屑是猪肉。我看过公安的检测报告，没有任何问题。是为了吸引动物，破坏现场痕迹。根据现场的情况来看，大概出现了4到5条左右。虽然是乡下，但是突然出现这么多条野狗不太常见，所以我觉得嫌疑人是在现场抛洒猪肉，想吸引更多的野狗过来啃食尸体，破坏现场痕迹。那这点就奇怪了，凶手他这么缜密，都知道要清洗鞋印，那怎么可能会把凶器留在现场？如果突然出现了单一证据，不足以形成证据链的话，那我们就必须寻找到它存在的合理性，对吧，老钟？有点意思。准备去现场吧。李队，中检察官，辛苦。我们来现场复勘技术支援。做好技术支援，配合好李队啊。好，走。从案发现场的情况来看，死者死后有被拖拽的痕迹。应该是凶手为了干扰我们侦查，故意制造的混乱信息。从现场散落痕迹的分布来看，凶手的活动范围主要集中在车辆尾部区域。
也就是说，凶手杀完人之后，并没有匆忙逃离现场，反倒在现场进行了长时间的逗留，很有可能是个惯犯。不要预判，留下大量清理现场的痕迹，只能说明凶手心理素质过硬，且具备超出常人的反侦查能力。车辆尾部仍残留着剧烈打斗的痕迹，再加上遗留在现场的锦盒，会不会是走私集团交易过程中产生了分歧，然后冲突升级，激情杀人？不会，你还忘了一个关键线索。猪肉。没错，凶手不但仔细清理过现场痕迹，甚至还准备了破坏现场的道具。所以说，这是一起精心筹划过的谋杀案。不过你也说对了一点。什么？从凶手的行动轨迹来看，凶手和死者并没有第一时间发生冲突，而是进行了类似交易的行为，且行动痕迹清晰。比如这几个烟头，是大马在等人的时候留下来的，而且等了很久。二人先是在这个位置接头，之后一起转移至车辆后部，随后发生了肢体冲突。死者的面部淤青，车辆的2处损伤，都是清晰的证据。最后，在这个位置完成了最终的杀人动作。不过很可惜，这个位置的痕迹被清理得很仔细，拿到的线索十分有限。这个位置是现场猪肉抛洒最集中的区域，留下最密集的野狗的痕迹，也因此是整个现场痕迹破坏最严重的区域。你在画猪肉抛洒分布图啊？嫌疑人沿着这条路一路抛洒猪肉，那么分析他的行动路线和最终方向，就可能找到我们想要的信息。这个地方的猪肉竟然也这么密集啊！这里应该是猪肉抛洒最远的区域了，嫌疑人很有可能在这里撒完全部猪肉，然后上车离开。不对，他不是从这上的车。再往前走有摄像头，嫌疑人是想误导我们的判断。袁浩，大马死的这个位置刚好是3个监控的盲区，你有什么想法吗？这嫌疑人不会从天而降，更不会凭空消失。你不觉得很奇怪吗？国保安重启之后，宋白宇跟每一个阶段的关键人物都有关联。秦修文保险柜里的锦盒出现在了大马的货车上，而秦修文失踪前见的最后一个人就是宋白宇。如果宋白宇确实从彭娟家拿走东西的话，那宋白宇会不会是这个链条上的顶端人物？那秦秀文呢？秦秀文可能只是链条中的中间层，他之所以和宋白宇联系，是文物鉴定。但是你想啊，冯杰和秦修文交易是在10几年前完成的，那个时候的宋白宇还在香港读书，还是个孩子呢。
现在推定宋白宇有嫌疑还是太牵强，你这几条推理之间的关联未免也太巧合了。这巧合有时候也是疑点。哎，可以啊，这话我记住了。有潜力，看好你。你怎么来了？谁让你进来的呀？哦，我来处理别的案子，顺便找一下袁浩。要不我出去等你？行，我下班了，去吧。唉，下班了。行啊，这手艺不错，也会赶上我吧？豆子不错啊，尝尝。觉得好啊，我给你分了一包。回去慢慢品。不错。我刚养好，就叫你过来了。这是我一个客户在肯尼亚投资了一个庄园，正拉我入伙呢。你要是有兴趣啊，我分你点干货。这公职人员啊，不能经商，而且我只爱喝。秦修文失踪了，警方找过我了。怎么，怀疑到我头上来了？老宋，这工作上的事儿不能说啊。咱们两个好久没有坐下来聊会儿天了。既然说到工作，我就多说一句。你离职的事情，我真的不能左右我客户的行为。我就是做我律师该干的事情。我知道，这事儿我没怪你。这件事啊，确实是我的问题，我承认。我就是觉得你不公平。你干嘛一直待在检察院啊？哎，行了，差不多得了。有时候啊，真替你干着急。做检察官只会让你被束缚住，你需要更大的空间去施展你的才华。是啊，有的时候我也替你着急。你说你这一猛子扎进坏人堆里，我是抓你呢，还是抓你呢？还是抓你？我呀，有谱。律师干什么，我干什么。哎，我律所合伙人的位置还一直留给你呢啊！你要是愿意，随时来，怎么样？最佳拍档。行了，别画大饼了，我不感兴趣了。老宋，有件事儿，你知道秦修文的下落吗？你还是不相信我？我要是知道，我第一时间告诉警方。但是有的时候，这巧合就是疑点。走了。啊？豆子在上。不用了，挺贵的，你自己留着喝吧。公安一共排查了被害人大马死亡前后3小时之内的3个监控，分别是发现被害人尸体路段前后2个监控，以及新航码头监控。在这段时间内，这条路上一共经过了32辆机动车。公安做了实地实验，就这条乡间小路，晚上能见度极低，确实看不见路两侧的东西。开业倒正常，继续。
在袁浩他们的提示下，公安重点排查了这些车辆在一段不到200米的路上逗留的时间，基本上所有的车辆都是正常车速通过，唯独这辆。驾驶员是个女性，不到200米开了1个小时，那肯定是停留了呀。没有停留，而是直接开进了码头。这辆车注册在智捷环能公司名下。经过调查，这名女子名叫温婉，是赵东成的秘书。当天接到赵东成的指派，去码头核实一下船只到港情况。老周，让自己秘书这么晚去码头，有点可疑啊。公安核实过了，温婉白天给码头打了个电话，说自己有事儿，晚点去，因为是老板下的命令，不管多晚都得去，所以半夜去的。根据码头监控显示，他没有作案时间，并且根据保安的口供，车上只有温婉一人。车查了吗？正在查，公安也同时正在对温婉进行问话。你们之前不是已经找我问过话了吗？这种问话很常见，你不用紧张，把你知道的情况再说一遍就行了。你最后一次去码头是什么时候？上周3晚上。几点？11点，将近12点吧。这么晚了还要去码头？是这样的，我当天的工作安排有到码头核实到港船只这一项，所以当天我是必须要完成的。从第一个摄像头到码头需要35秒的时间吗？那这就得看开车人的习惯了。但是多了16秒。什么16秒？新航码头在乡道摄像头的中间，温婉从第一个摄像头开到码头用了35秒，从码头开到第2个摄像头的时候用了51秒，多了16秒。精准。大拿，能再放一下温婉车上的视频吗？没问题。可以了，谢谢。周，从这个视频来看，温婉驾驶比较平稳，驶入和驶出的距离差不多，但是时间差了16秒。温婉应该在路边停了16秒，她或许是在等某一个人，但那个人并没有按约定的时间到上车的地点，或许是什么事情没办完，比如说布置现场。这样，会后呢，我跟公安同步一下情况，看看公安那边还有什么新的线索。如果有结果，我第一时间跟大家更新。好吧，那就散会。那天晚上跟你一块儿去的那个人叫什么来着？今晨5时许，在我市郊区东韩海运码头附近发现一具男尸，死者马志强，无业，死因不明，由经过此地的热心市民发现并报警。目前公安机关已经就此展开密切调查。不好意思，是不是熏到你了？今天警察找我过去问话了。白月，我到底什么时候才能跟你妈见一面？吃顿饭就行。我妈这个人性格比较古怪，我尽快安排。我就猜到你会这么说。我怀孕的事儿瞒不了多久了，我得在赵东成知道之前就提出辞职。我知道。那我先睡。
你知道吗？我每天睡觉的时候，我都不想第二天我能醒过来。